你挺好的，整天说我好，我哪儿好啊？哪儿都好，疼，真挺疼的。忍着点儿。你说说你，换个车胎怎么不戴个手套啊？ 磨得这么一手泡，如果东东破了，很容易感染的。哪里顾得上啊？当时我整个人都懵了，大雨瓢泼的，又是在荒郊野外，叫天不应，叫地不灵的，我都差点弃车而逃了。后来发现实在是逃不掉了，才不得不 把备胎换了，高俊。嗯，对不起，让你担心了。确实挺让人担心的，以后不要这样了。 苏儿以前就总说我情商太低了，又喜欢自以为是，还死犟，经常会把人气死。我也知道我性格不讨喜，可这么多年了，确实是改不掉。怎么不图了？你挺好的。 整天说我好，我哪儿好啊？哪儿都好，没涂完呢。我自己来就可以了。 你早点回去休息吧，我今天太累了，想好好睡一下，好好休息一下。有什么事情，我们明天再说，可以吗？用不用我陪你啊？不用了。那好，但是你自己要记着，这个手啊，千万不要再沾水了。听到了吗？知道了。 那我先走了，别沾水啊。